我先回小卖点，你们把船开到码头，准备给老刘卸货。就这样。是我，知道了。小逼崽子，是不是你昨天晚上拔了我的单氧泵？我那些虾爬子都臭了。让你送海螺去铁道西，你不是说刮风就是下雨，不是说怕堵火车，就是说放他们休息。我昨晚亲眼看到你去了铁道西，你还怎么说？那批货我吞掉了，你能怎么样？你算老几，敢跟我这么说话？重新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乘铁道西大呲花，你能把我怎样？你给我等着，小心你以后的海鲜都是臭的。